各位贵宾今日午安我是台湾高协会2013年到2014年的会长已经下任，即摆佫继续伫迄个国立清华大学伫新店定期佫咧教册安尼。我今日足荣幸会当借这个机会来主持咱第二段即个青年的论坛伊的迄个题目是叫做世代的童年甲佮遭遇的对啦所以我是讲借这个机会，我先来介绍咱5位今日来参加论坛的少年学生甲少年人第一位是吴峥吴峥伊即摆伫台大的政治系伫读册啦佮同时嘛有伫国立电台主持的节目同时伊担任咱即个学生同青年的社团民主斗阵的即个副教主席啦这是第一位。第二位是吴学展学展伊即摆是伫迄个台湾大学的新闻所伫读册硕士班的对。其实以前是工程出身的对，同我小讲伊是做材料，我是做电机的对啦但是呢，伊即摆你就知讲伊兴趣就有改变足济即摆最主要就是讲伫学校伫修课佮写论文的对第三位是今日我这场唯一的女性是张子玲子玲伊为迄个国立成功大学的政治系毕业了后呢本来伫迄个台南伫担任即个兴南文化协会的秘书长啦即摆目前搁伫阮即个台湾高协会里面担任专员都得下来做帮忙今年的热天伊就要去迄个荷兰的阿姆斯特丹大学伊读即个政治的传播的硕士学位的对第四位是陈廷豪廷豪呢伊即摆伫即个世新大学的社会发展研究所咧读迄个硕士班不同时对甲写论文了伊伫迄个铁汉迄个星期五遐担任即个志工就对啦当然伊即摆上希望就是讲应该伫即个硕士班的期限进前会当完成的论文顺利会当毕业就对去做兵就是先会规划。上尾一位少年是蓝世博世博呢伊本来是政治大学台湾文学所硕士毕业了继续伫政治大学读台湾史的研究所的博士班的学生就对啦目前呢伊其实过去捌担任即个书名互你送伊的迄个口述史伊的客话企划佮协力伫作家大家嘛出版做好的即个册出来另外呢伊搁伫即个澳门嘉宾来做即篇企划的工课就对未来希望讲会当会当直接伫咱台湾的台湾文史研究啦是讲伫出版文化界当佮继续佮服务继续对台湾的社会界拍拼就对所以所以咱今日一个人15分钟啦所以会当佮留差不多45分钟的时间会当佮对规个即个318运动来希望讲大家有一个上尾的机会佮来反省，佮来看，佮来为未来来看即个代志另外佮当回答咱在场的各位贵宾来的问题就对。所以首先即摆我请吴峥来开始请。大家好，好，那想想看，今天题目是这个318太阳花运动1周年的学术研讨会嘛？那当然。我来这边是来分享一些我自己经过从去年到现在经过这段时间的一点经验分享跟心得。那跟刚刚的分享语谈者比起来，刚刚语谈者比较着重在这个过去整个318运动的一些检讨跟分析。那我这个部分其实比较不一样，我是想谈一下我自己这段时间的一些心得，然后包括说比较像是一个。我一点粗浅的想法啦，或者说呼稿也好，我觉得是希望抛砖引玉提出来，可以跟大家一起讨论跟分享，就是说我们接下来未来要怎么去做。那当然，其实我们回顾去看整个318运动的它的出现，
我们看到说它有一些特性，包含说在这一次的去年的318运动里面有非常大量的是可能是比较年轻一辈的世代，可能大概是比如说10几到20几岁，然后到30几岁这一个世代阶层的人，那他们大量的出现来参与这一次的这个运动。那这个在以往的社会运动其实是比较少见的，虽然过去很多是学生跟青年的参与者，但比较像可能就是社运圈的参与者。那这次看到很多是以前其实并不是在跑社运的人，他也出来参加这场运动。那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呢？当然，这个有很多成因。那我自己觉得说，很直接，我会把一个归因是，我觉得说，因为我们这个世代其实面临一些共同的困境，或者说我们有一些共通性。那就像其实318，其实因为318当然是在讲反服贸嘛。那其实，在经济跟政治上当然是一个台湾面对中国的压力，然后经济上是一个分配不均的这个挑战。那其实这两个东西带出来的，其实就对于青年世代来说，都是很直接的说，其实它引出来是一个世代阵营的问题。那当然我们可以看到说，台湾现在社会困境有很多的我们所诟病的问题，包括说整个低薪的结构，比如说整个房价、物价、整个所得分配的不均衡，然后政府政策长期就偏重说让这个财团财团去得利，然后可能在我们希望的资本利得课税这部分也没有做，等等等等。那这个都是我们然后包括还有最直接的是一个很直接来自中国的压迫嘛，因为其实这也是跟世代阵营有关，因为一旦是台湾的主权丧失以后，其实要恢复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那这当然都是我们所面临的很多共同的焦虑跟困境。那我自己在思索说，我们要怎么样去突破这一些困境，要怎么样去改变这个现状？我想到的一个答案是，其实是说，我就认为应该是要朝向整个世代去夺权。那说大胆一点说，就是世代夺权。认为说应该是当然就是我们所有人之间都是可能大家立场上有些不同的意志性，但我认为应该是，但在大方向、大概面上来讲，我们其实我相信很多人关注的议题，很多人的这个意识形态，其实是还是有一定程度的相似性的，所以说面临的问题、面临的状况也是相似性的。那在这个方向上，我认为其实是说整个世代应该一起去夺取权力，然后来扭转这个社会结构。那其实，在刚刚上一场，嘉玉提到说，他认为夺权是很好，它不是一个负面词汇。那包括说，其实信宇有讲到说，这个我们应该要勇于直接投入选举去改变社会等等等等。那其实跟我想讲的有点类似了。那我刚提出世代夺权这个概念，好，那为什么是要一个世代夺权呢？为什么不是用其他途径呢？为什么不是例如说我们向政党施压，例如说期待说，例如说民进党来做改革，例如说蔡英文需要总统后，我们跟他施压，然后叫他说你一定要这个样子，或者说我们选上，或者说我们投票给我欣赏的政治代理人，比如说立委，然后要求他在国会内推动什么改革。那为什么我会提倡一个世代夺权的概念？因为我觉得，当然，我前面一开始讲的是，我们世代面临一个类似的共同的处境。那第二个，其实是我就觉得，在世代正义这件事情上，无论我们现在去跟既有的权力结构或者说主要政党去施压，但是终究，我认为这是一个比较间接的途径，不是说它没有效，不是说它在路径上有问题，但是我认为这是终究是一个间接的，你要求别人来帮助我们改变我们的问题。那而且这比较像是期待一个你去跟他讲，然后有一个上对下来帮你解决的问题，但终究他不是你，就是上一个世代人就不是青年世代，他并不真正的能够共感说你到底最希望的是什么，他也不会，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本位嘛，那他当然也不会知道说你最希望是怎么样发展。那在过去我们看到说，因为台湾可能终究还是受到一些传统文化的影响，所以我们会讲说要讲辈分，要讲这个阶层，所以可能说你们不要慢慢这个就轮到你们了。但是那很多时候，但我们看到过去发现说，但是问题是，可能过去我们看到以前的年轻一辈，他们也很有理想，那他们努力的在这个体系中也是往上爬，但等到他们真正拥有实质的影响力的时候，他们已经不再是青年世代了，他们已经变成中年世代，或者更高一点，因为可能看他们这个在这个往上爬中间花的时间的长短。但是就算我们
很幸运的，他在这个奋斗的过程中，他还能还能保持初衷，还能保持他的理想性。但是当他真的成功的获得影响力的时候，毕竟他的整个身份已经不同了，所以他能做出来的事情，其实也会是从一个不同的角度来思考。那在我的看法里面，我觉得这是一个间接的途径。那但是我提出世代夺权这个概念，也不是说希望说我们好像很急，就是哇年轻人就他全部赶快把前面踢下去，也不是这个样子。那只是我认为说，是这个改革这个改变，你是必须要不假他手的，不能期望说别人来帮你完成这件事情，或者说期望别人做了这些功课，然后之后就可以过得比较舒服的日子。我觉得就是我们这个世代大家有这样的觉悟了。那当然我们在讲说到夺权利，那这个对于大家可能有不同的一个途径或一个不同的想象，包括说其实比如说从事社运是一种途径，我在这个街头，我在社会运动这个路线上给予政治人物压力。那包括说像是信瑜他这样投入选举，直接走一个体制内路线，这也是一个途径。当然途径有很多种。那其实像是我们在这个语坛就是世博，他这次也直接就是宣布投入这次的2016的选举嘛。那在这么多种途径中，那我这边还是想，因为我自己是念这个政治系的，那我其实还认为说你要去改变一个社会的结构，那很多时候你还是需要依靠有政府的权力，有一个强制力、公权力来做这些事情。那所以我认为，当然就是路线之间没有优劣之分，但是我认为体制内路线同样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路线。那好，如果我们讲到体制内，可能就是比如说选举这件事情，那走选举这件事情，当然选举这件事也有分很多不条路，所以例如说你可以独立参选，比如说你可以加入主流政党，好，当然可能走国民党，我相信应该不是我们的路。那比如说你可以加入民进党，那包括现在有第三势力等等。那所以好，我们把选项摊开来的话，可能比较几个主要的选择就是第一个无党，那第二个是等于说好去走民进党，或者说台联，或者说那再第三个可能就是现在在兴起的第三势力这新兴的小党等。那在这之间有什么差别？那我自己想讲是说，其实包含我为什么就会提出整个一个世代应该要一起团体行动概念，是因为我认为说，终究我们个人，当然大家每个人的生涯规划不同，但个人的力量是很微薄的。你这个进到体制内，就算你这个有一定程度的政治资本，你可以被媒体辨认，你有一些筹码好，但是凭个人力量是很难去改变任何事情的。通常我们看到过去历史也是，你可能的理想性会在中间被消磨，或者说甚至你就被斗走了，或者是说你就没有办法做成什么改变，但是就是留在体制内这样子。那作为一个如果要团体行动的话，那你需要有一个依赖的团体，你要有一个归属的群体嘛。那我自己看，当然民进党是一条路没有错，而且民进党现在是主流，现在台面上我们说反对势力它握有最多资源的一个政党，但是不可否认的是它有一些这个包袱。那走这条路的话，可能也是要面临一些这个中间的协调。那这件不是我主要要谈的，所以我就先不讲。那在第三势力这一部分，我先这样拉回雅典。其实讲到这个部分，我就是有一个很感触，像是在今年大概是可能1个多月以前嘛，其实赖律师那时候有开一场。在现在的就是赖律师那时候有召开一场会议，是让现在台面上的第三势力，包括就是现在的绿党、社会民主党以及时代力量彼此之间对话跟沟通的一场会议。那场会议上呢，就是有一位朋友，他就是讲一段话，他就说他在表达对于说希望第三势力合作的一个盼望。他是说如果现在第三势力没有办法在一起合作，然后成为一个就是稳定的平台的话，那以他这样未来想要从事政治工作者而言，很合理的对他来说一个很合理的选项，那可能就是他只好去民进党了。虽然他可能其实是比较希望在第三势力发展，可能可以比较有理想性、比较有抱负等等，但是没有办法，他这样只好去民进党。那时候会议上其实也有人觉得说，讲这话有点不够理想性，是不是把责任都推给别人？但其实那个时候我是很能对他的话很有感觉的啦，因为我觉得说。确实是因为像我们现在
这个这个岁数的人，你现在从学校校园毕业以后 ，OK， 你要进社会。假如你要走政治工作这条路的话，那事实很务实的就是你要找一个地方可以养你嘛，可以给你一份工作，然后可能可以让你规划出一个可能未来，例如说至少例如说3-5年的时程，你可以安排你的人生要怎么走。那但是如果这个如果只有一条路可以提供一个好像又能保持理想，又有理想，又有可以比较稳定的规划的话，那大家当然照走那条路。你不能期盼说每个人都跳出来当革命先锋，然后要牺牲很多这样子嘛。但是，然后其实后来另外我看到，那另外后来一个让我也有一段很有就是引起我反思的话是范云老师在受访时候讲。那时候也是因为大家一直很关心所谓第三势力的分合，那时候大家就问他说：“你们这个第三势力这个是怎样？”范云老师可能已经被问到有点不耐烦，他就说：“这个大家还在问这种话，就是你们就是选民心态，不是公民心态，就是期望别人来帮你们把这个整合事情都弄好，路都铺好，让你们弄，你们就只想要就是选民心态。那当然这个就是以选举的策略来讲。”就是讲这话不是很好，但是的确他这个话讲的话，我就开始想说，对，那有什么是我们可以做的？所以其实像之前我跟赖律师有出席有一次有在一场活动的时候，赖律师他自己分析有讲到啊，就说其实赖律师认为说，大概在我们如果有所谓可以共乘是太阳花时代这个时代，大概真的大家大量开始。进入可能比如说朝体制内挑战，或者说开始出来浮出水面的时候，算一算这个服兵役啊、学业等等问题，时间可能会是在2018或者2020甚至2022，大概在这个时间点跟间距。那所以我的心得是说，没错，我们都期望一个稳定，然后可能有理想性的平台，但是我觉得范云老师讲的也没有错，就是。我们不能都指望说，到时候到了那个时间点，就会有一个现成的平台，可以让我们说，很棒，就在这里一展长才。就事实上，这个是我们必须自己一个努力的方向啊。那假如大家，怎么时间那么快？好，如果大家有意，就是在这个体制内，就是继续往前后，我其实觉得这个准备工作，这个在大方向大家一起去夺权这件事情，其实是可能要，例如说现在就要提早开始准备要进行，然后我们。因为其实可能要进行更多从不同团体、不同个人之间横向的交流跟对话。那其实我这个也不是说呼吁要来一个青年阻挡运动，不是，因为事实上台北现在已经很多政党，我想阻挡运动也不缺。那也甚至我觉得不一定说要到我们出来组成一个新的团体，因为其实现在团体也很多了，我觉得没有必要一直就是跑出新的团体来。那我这边只是一个呼吁，就觉得说大家如果未来有志同，要共同往这个方向前进，然后要去。取得权利，要去比如说推动台独或推动社会正义改造等等共同方向。那如果我们有一个共识，是大家都是这个大方向上志同道合的战友的话，其实那我们现在应该就要开始来准备，可能例如说可以以一些平常资源共享啊，或者说经验分享，或者说甚至读书会等等形式来，就是合作这样子，因为。毕竟你不管是说，因为大家各自关心的议题也不同啊，不可能所有人一个人就是全部都聊。那包括说每个人有资源，可能擅长面向不一样，或者说选举可能它是一件很务实、一件很困难的事情，那可能也不是到时候大家想要出来可以高举理想旗帜就能够完成的事情。对，它其实前面有很多的困难。那对，那为什么？那其实我觉得只是说。因为你一旦一个团体，如果你要组一个新的团体，然后要求大家像一个刚性政党这样，有一个很严密的阶层组织，然后我们之间凝聚力很强在一起，这当然是一个很好的办法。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啊，这样的一个成本是很高的，在过程中很可能出现意见的摩擦，可能有路线的不同，可能有价值观先后顺序的问题，那大家就拆伙变不同政党。我觉得这是比较。不是不同政党，是大家拆伙变不同团体，因为这个学运团体自己也经历过分进合击嘛，对，就是我觉得这个是稍微可惜一点，对，那好，其实这就是主要我的心得，我觉得说，我认为说我们可以来思考一整个世代夺权的这一个可能性，然后如果可能的话，可以现在就开始进行对话跟交流，谢谢。谢谢吴峥从这个世代正义从这个社会正义及分配正义里面来阐述，再加上这个
过去这1、2年整个台湾氛围在中国压迫之下，台湾的这个主权其实呢，在很多的青年人心里产生的有即将被掠夺的危机感了哈。所以就促使了他刚才提到这个所谓世代夺权的观念啊。不过他当然进一步的阐释这个世代夺权呢，基本上2个方面，当然还可以继续做整个运动的这个进程。另一方面，当然就是说进入这个实际的这个政治的场域里面来那个实践理念啊。那当然这里面的这个做中的抉择呢，其实是除了是个人以外，当然也各个次团体之间整个的这个集体的意志跟想象的这个实践啊。那我们谢谢吴峥，接下来我请这个学长请。大家好，我叫吴学展，我现在是台大新闻所的硕士生，也是福尔摩沙会社的成员。我的讲题是毕业了，然后呢？对，那我想要先问一个问题，就是在场还没毕业还有学生身份的人，可以举个手吗？好，那这个题目是值得讲的。就是好，我先从一个脸书的文字云来切入这个题目好了。就是相信在场各位都是暴民，然后大家应该也都用过脸书的文字云的功能。所谓文字云，就是它会就是统计你平常在脸书上发文到底最常用的是哪些字之类的。那我相信在场如果有用过这个功能的人，可能看到自己那个统计结果，最大的那个字可能基本上是台湾、社会、国家、我们、一个、公平、正义、政治、国民党、中国等等这些关键字，对，我相信10之8九应该都是这样子。对，可是对于我刚刚问的这个就是还没毕业的主要是以学生族群或者青年族群为主的人，就是在自己的文字云或在自己这个每天关心的占据你的心灵跟脑袋的这些版面的东西，到底你关心这个社会，你关心这个国家，可是你多关心自己，就是我的题目啊，毕业了，然后呢，就是大家都知道，好，我觉得我应该关心公共议题，我也希望我有一个更好的人生。可是更具体一点，当你读完高中、大学、研究所，一旦你脱离学生身份之后，你就是一个站在台湾社会上面，然后你的下一步到底是要去做什么？那是一个很直接，但是却很难回答的问题。然后我为什么要提这个？因为所谓的我们，很常在讨论我们的国家、我们的社会应该要怎么样。然后我也相信大家都提得出一套基本的论述，比如说税制改革，比如说军公教劳保，各种问题。